候，发现台湾的社会越来越不像一个整体，还有就是台湾的社会那个叫做官能性越来越强，那个比如说大家吃喝就是这个部分很多，还有大家喜欢唱歌，还有喜欢喝酒，还有喜欢开车开得很快，还有啊就是在议会里面说那个肢体冲突很多，他对于这个社会里面的一些经济的消息他很有兴趣，还有那个娱乐消息他有兴趣，政治也有兴趣，他变成不断的跟外面社会不断的交那个连接的这个部分很多，还有啊那个所谓的卫星第四台产生以后呢更不得了，他知道的资讯就更多，还有他外国的资讯也很多，好像每一个家庭都是一个所谓的接收站一样，他不但可以知道那个股票的消息以外，他可以听到一些地下电台，他可以在白天就收到一些色情的电台，他可以听到外国的资讯，好像就整个国家，好像每一家人每一个人都变成不断的跟不同的资讯不同的东西相连接，还有现在人也常常会去旅行，而现在去旅行根本不单一回事，因为很多人他一年旅行好几次，他不断把外面的信息带进来，那去看过以后他会在那个地方所看到的东西啊就回来影响他们家的装潢，那这个呢就影响我那时候就渐渐在想说这个台湾人到底台湾人的性格是什么，还是说台湾的整个地区是怎么样的性格，还台北是怎么样性格，我越来越觉得尤其是我因为我也在读那个德勒兹那个无器官身体，我觉得无器官身体啊在西方他们说的那个天花乱坠，我觉得他们的那个比较不像无器官身体，因为西方基本上它的所有的元素都按照某种的阶层，按照对立二元对立这个东西，它渐渐很坚固的很有秩序把它架起来，所以他们的身体基本上是集体。那为什么他们要拼命的讲无器官身体呢？那是因为这个集体太强固了，以至于不能够适应更复杂更变动的后现代社会，所以他们要把这种僵化的结构打破了，所以他们引进了这种所谓的无器官的身体。那实际上呢，真正的无器官身体在什么地方啊？在台湾更是一个无器官身体，因为我们每天看到就是这个现象。